我练武术的时候就身体有时候疲劳，然后正好找到了有些我中医师，他们就是进行推拿，就做了他们的手法还挺不错的，所以我就偶尔过去做个推拿，然后我觉得效果很好，所以我是通过推拿认识到了中医。我觉得中医是一种对身体就怎么说呢，比较注意每个人就是个人的一种身体情况、健康情况，嗯，所以他需要比较长时间才能掌握他的各种各样的手法和技巧。看各种各样的课时，然后认识到了很多老师，就是他们很认真，很友好，然后就看到了在我们国家很难的能接触到的有些设备或者有些手法或者有些操作法，因为我们那边很少还会进行那个中医和西医就是连接的一种操作法。我们学习的是传统中医为主。我打算给我们捷克的朋友多介绍多认识中医，然后希望也是通过学校的合作项目，我们能够带来一些我们国家的学生来这边实习，然后交流，然后看看我在自己的家乡能不能就是慢慢开个诊所。